我是创作歌手吴志宁，吴胜是我最喜欢的诗人，野餐诗歌专辑是我们送给彼此最亲密的礼物。母亲啊，那边是你每日的野餐。新作品饱含歌手儿子吴志宁、诗人父亲吴胜以及一家人对于土地的情感。我爸就说，最近那就小夸松松啊，不然雅一点好了，叫做细卡。然后我妈就会接过来，对，我跟你讲，你如果要再雅一点哦，叫做餐阿爸。每一张作文，拢会当体会阮温柔的感情。最下个桥下是雄河。本周异想世界邀你聆听台湾土地的声音。每周一至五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